乐观中西，为琴痴迷，正经名人抚琴作乐。有人会觉得他们只是附庸风雅，但是这位咸头多多的立会议员对中西乐器的痴迷绝对不逊于专家，对藏品多多，还要样样皆精。连这个琵琶是他众多藏品中最爱之一，有什么那么特别？这个当然很漂亮，紫檀用到小叶紫檀是很难得的，所以这只都是很珍贵的琵琶。不单止是他说即是价值几多，而是根本你再找一嚿那么大嚿的小叶紫檀都不容易。一般小叶紫檀琵琶都会以三块拼接而成，他知道北京有个手一指的造琴师有两块小叶紫檀，大到可以用原块木做琵琶，他就挨那个造琴师挨了差不多两年了，造琴师才肯为他做这个琵琶。那使了多少钱啊？这些不要说了，除了琵琶他都有不少古琴，这里呢只是他其中一部分收藏。如果讲琴呢，有个讲法就叫唐元宋扁明薄清怪，清朝就古灵精怪。而这么多古琴收藏中，以这个九德才特别珍贵，估计产自唐朝。2011年就有个唐代古琴以1亿1500万人民币在拍卖会成交。有人说古琴似人，有不同性格特质，其实人都似古琴，不论贵贱都想找到知音人。